这一次的国道边坡塌方影响了很多基隆民众通勤的时间，让大家上班都迟到了。过去我们在做立法委员期间，我们都有固定的要求高工局要对边坡进行检测。这一次会塌方，是不是这些检测在最近都没有具体落实，甚至没有人在做这些工作，以至于这些边坡现在发生了塌方？这些都是我们要来检视跟要了解责任归属的。